学生时代下课后的厕所可算是下课了，每回上老李的课准拖堂，烦死了。哥你来了，来整一口，刚上小卖店进的货。你听说了吗？昨天三班的王鹏让人堵校门口了，那太惨烈了，奥利给都撒一地呀。就是我找人办的，你说我知不知道？哥，这事真是你办的呀？你也太豪横了。哥你贵姓啊？我以后能跟你混吗？你是干哈的呀？上厕所来吃辣条，你也是够奇葩的，赶紧往边上扫一扫，你这智商可别传染给我。哼，你知道个嘚儿啊，上厕所吃辣条那才叫香呢。我操，老师来了。味儿不对呀。你们几个是不是在厕所抽烟了？不可能，老师，我一下课就来厕所了。但凡有人抽的话呢，那我指定知道。不对劲儿，平常的厕所不是这个味道，是不是你抽的？我没有啊，老师，我一直在这吃辣条呢，我哪有功夫啊？都不承认是吧？行，都跟我来教导处，我要把你们家长叫来。好好跟他们谈一谈。别的老师，我爸的七米狼腰带那伤害贼高，我扛不住啊。我告你是谁抽的，是他、你胡说啥呢？你给我等着。学生时代告密后被找的是。嘿，同学过来。张三发是你们班的吗？啊，对，是我们班的。你有事儿吗？当然有事儿了，没事儿我找他干啥呀？我一看你就没带脑子来上学，去把他叫出来见我。你这同学你怎么说话呢？要叫你自己去叫，我不给你叫。你叫不叫？不叫我就给你来个鼻青脸肿套餐。你粗鲁，哼！叫就叫呗。三八，门口有人找你，那你出去一下。谁呀？他让我出去我就出去啊，那我多没面子呀，不去。那你可想好了，那人可说了，你要不出去把你奥利给都打出来。来，你往边上扫一扫，我看看谁这么横啊。我的妈，你就说我不在。人家在外面都看到你了，我说不在他能信啊？你快点的，别磨叽，去吧。哥，你找老弟啥事儿啊？你说什么事儿啊？在这个学校敢在老师面前点我的，你是头一个。哥，我那也是被逼无奈啊，对不起，我跟你道歉。你先别急着跟我道歉，你跟我来一趟厕所，一会儿我给你安排个鼻青脸肿套餐，咱俩也就扯平了，不用跟我道歉。别的哥，咱有话好好说呗。我跟你说个嘚儿啊。我刚买的一包塔山，就他妈抽了一根就被没收了，全是拜你所赐啊！我赔行吗？你早说你能赔呀！我这人平常就不爱跟人动粗。那你今天放学之前送一条塔山到我班上，这事儿就这么算了。